九课，别样鲁迅。课文。美食很大一部分是靠名人推动的，这一点在民国时期表现得尤其突出。例如著名的文学家鲁迅，在吃喝这件事上就算是个地道的行家，不但会吃，还会亲自动手做，对许多美食都有独特的见解，这是近代新时尚。北京是鲁迅长期生活过的城市，仅从这一时期鲁迅写作的日记中，我们发现他去过的知名餐馆就有65家。另外，他还很爱吃稻香村的点心。作为大作家、大学问家，鲁迅对吃很讲究，吃的内容在他的日记里占了很大一部分。在众多餐馆里，鲁迅去的最多、最喜欢的是广和居，平均每周都要去一次。鲁迅经常到这家店的一个重要原因是距离近，广和居的大门就在他当时住的胡同的斜对面。位于菜市口附近的广和居是北京八大居之首，在民国时期非常出名。广和居算不上豪华，但却很适合朋友在这里聚会热闹。这里特别欢迎文人的光临，为他们的聚会创造了很好的条件。广和居院里分成大小不同的各种房间，有一个人的，有三五人小聚的，也有十多个人大聚会的。这大大满足了鲁迅爱和朋友吃饭的要求。他爱好交际，大方好客，常呼朋唤友，多数是三五个人一起吃，有时甚至会直接让广和居送外卖到家里，在家招待朋友。当然最重要的还是因为广和居有鲁迅喜欢的菜，那里的菜既有高档的，也有适合普通百姓的，样样都让人有胃口。鲁迅也爱喝酒，虽然明明知道自己有胃病，不应该喝酒，但却很难戒掉。他是每顿饭必喝酒的人。现在保存的历史资料记载，他和郁达夫一起喝酒的次数最多。鲁迅酒量不大，经常喝醉，而且在喝酒的过程中烟不离手。郁达夫在1933年曾经作诗形容他：醉眼朦胧上酒楼，彷徨呐喊两悠悠，描写得十分形象。课文，别样鲁迅。美食很大一部分是靠名人推动的，这一点在民国时期表现得尤其突出。例如著名的文学家鲁迅，在吃喝这件事上就算是个地道的行家，不但会吃，还会亲自动手做，对许多美食都有独特的见解，这是近代新时尚。北京是鲁迅长期生活过的城市，仅从这一时期鲁迅写作的日记中，我们发现他去过的知名餐馆就有65家。另外，他还很爱吃稻香村的点心。作为大作家、大学问家，鲁迅对吃很讲究，吃的内容在他的日记里占了很大一部分。在众多餐馆里，鲁迅去的最多、最喜欢的是广和居，平均每周都要去一次。鲁迅经常到这家店的一个重要原因是距离近，广和居的大门就在他当时住的胡同的斜对面。位于菜市口附近的广和居是北京八大居之首，在民国时期非常出名。广和居算不上豪华，但却很适合朋友在这里聚会热闹，这里特别欢迎文人的光临，为他们的聚会创造了很好的条件。广和居院里
分成大小不同的各种房间，有一个人的，有三五人小聚的，也有十多个人大聚会的。这大大满足了鲁迅爱和朋友吃饭的要求。他爱好交际，大方好客，常呼朋唤友，多数是三五个人一起吃，有时甚至会直接让广和居送外卖到家里，在家招待朋友。当然最重要的还是因为广和居有鲁迅喜欢的菜，那里的菜既有高档的，也有适合普通百姓的，样样都让人有胃口。鲁迅也爱喝酒，虽然明明知道自己有胃病，不应该喝酒，但却很难戒掉。他是每顿饭必喝酒的人。现在保存的历史资料记载，他和郁达夫一起喝酒的次数最多。鲁迅酒量不大，经常喝醉，而且在喝酒的过程中烟不离手。郁达夫在1933年曾经作诗形容他：醉眼朦胧上酒楼，彷徨呐喊两悠悠，描写得十分形象。生词，表现，突出，文学家，算，地道，行家，亲自，见解，近代，时尚，写作，点心，作为，学问，讲究，平均，胡同，位于，手，豪华，光临，交际，大方，好客，呼朋唤友，招待，高档，胃口，明明，胃，戒，保存，资料，曾经，形容，朦胧，悠悠，形象。